仙剑系列的女主角，谁惊艳到你了呢？仙剑4激进1，仙剑6虞书欣，刻骨的变迁不是遥远。仙剑5娜扎，再有10000年。仙剑3唐嫣，不变，爱像烈火般蔓延。仙剑3刘诗诗，是条长线盘旋在天边。仙剑3杨幂，沉浮中以为情深缘浅，你再度出现。仙剑1刘亦菲，我看见誓言，承诺在水天之间。